你是一切美好的开端，情不自禁让我想陪伴。黄昏的云端是爱情的图案，有你快乐便那么简单。又是一个浪漫的夜晚，盼望流星能听见呼唤。路边的野花依然的开放，想起了你微笑的模样。我想写一首歌唱给你，让你在寂寞的夜里听着我写的旋律。我想写一首歌唱给你，希望如你般美丽如许，唱出我们的甜蜜的甜蜜。非常荣幸能参与这么一次非常有意义的活动，感谢所有无私付出的音乐人们，希望疫情快点过去，然后大家一起加油。